昨天喝了点小酒啊，今天想吃点牛肉啊。老丈人前2天拿来点牛肉啊，咱们简单吃一个红烧牛肉啊。我天，大家看一下这牛肉啊，就这个雪花，耐不 nice？ 其实我觉得不用拿来炖啊，拿来烤肯定这口感各方面相当棒。先焯个水，锅里边稍微来点水，顺手来点料酒啊。准备点葱姜，姜咱们给它切成薄薄透片。不管多好的牛肉啊，都免不了藏污纳垢啊。这浮沫啊，血水是真是多。牛肉焯差不多啊，咱把牛肉给它捞出。锅里边稍微来点油，冰糖，冰糖炒至枣红色冒泡就 OK 了。咱们把葱姜下到锅中，再来一勺郫县豆瓣酱。生抽放一点，准备祖传的高压锅啊，然后咱们把炒好的料啊倒到锅中。家里边这调料啊最近没买，八角没有桂皮，没有香叶，只有良姜、干辣椒还有肉蔻。搞里头稍微来点老抽，一点点小盐，直接给它盖盖。小火啊1个小时，咱们小牛肉啊炖的差不多了。Hello， 大家好，我天不容易啊，终于搞定了，简单对付一口哈。今天这个小菜系啊，多少是有点略显单调。这牛肉啊，哇，就高压锅压了20多分钟啊，就差不多。至于今天准备吃红烧牛肉面呢，临时改成红烧牛肉饭了。再给里边来点上次呛的这个小蒜泥、小辣椒，完美。哇，今天怎么回事啊？今天有点掉链子。
吃着感觉不辣。突然感觉这个吃个牛肉板面什么的，咱们再来点米饭吧。真是下饭神器。给大家看看，下边都是油啊！有粉丝留言说他天天看我的帅脸，想让我吃的清淡一点，能不能来一个热气腾腾的火鸡面？不辜负他这么多年对我的眷恋。OK， 就冲你这个审美哦，我必须给你安排。咱们准备了白象火鸡面，还有你锅里边稍微来点水，来点豆芽。说实话，相对来说这个比韩国那个面要细一点。面饼下到锅中，然后来点这个海苔酥、火鸡面酱，还有韭白、猪油，我天，辣椒油，再来一点点香菜。哇，鸭子有点凉了。这是米凉粉和酿皮的两餐。Hello， 大家好，今天不容易啊，终于搞定了。够炸裂。米凉粉我必须来点儿，虽然放了2袋料啊，但是这个，其实这个火鸡面不是特别黏黏糊糊啊，可能它这个面质啊，跟咱们平时吃的方便面差不多。说实话，一点也不辣。我要给里边配点我们本地酿皮。减下辣，我再来点醋。有了醋以后啊，这个辣度啊稳住了。咱们这面太好坨了吧？
兄弟们，这些小鸭子，来看看，滋滋冒油，鸡鸡冒油，满满的都是油脂啊！哇，这个小油，火鸡面虽然少，火鸡面虽然不多啊，但是我天，这确实是，好吧，我承认我怂了，确实是辣。所以你们知道我为什么几乎很少吃这个火鸡面？首先这甜辣的这个口感，我不是很能接受啊，而且它这个辣度后劲儿挺大。够辣够劲儿。还剩一口了。我天！这我跟你说，这个辣度再辣点儿，都能把我送走了。
昨天有一个朋友给我留言，他说老丈人送东西的环节他已厌倦，他只想看一个简简单单的水煮肉片。在我们附近小超市简简单单进行了一个采购，来个川菜下饭神器水煮肉。哦豁，这个是后臀尖今天没选里脊这臀尖的肉臀尖的肉应该是比里脊还嫩一点。咱们把这个猪肉切成这种薄薄的厚片，虽然处于这种1块钱硬，尽管处于这种1块钱硬币厚度左右，你该说不说咱们这个刀工不是闹着玩的。每片看似漫不经心实则精雕细琢，每片都属于艺术品级别的。这非常符合我这么多年对于厨艺的苦练与积淀。咱们来点生抽，先给它抓拌均匀。咱们再给里边来点这个土豆淀粉。抓拌均匀，再给里边来一点点油，继续抓拌一下。一切 OK， 咱们给它腌上半个小时。来，咱们搞点小配菜。准备3个香菇金针菇 See you tomorrow。小豆皮，咱们给它切成小细丝儿。再来一点小豆芽，把小蔬菜倒到水盆当中，咱们给它洗个凉水澡准备点大蒜，接下来来点重磅炸弹，不是闹着玩的，小米辣切碎，来点葱花，再来点小香菜。OK， 一切准备就绪接下来咱们开始炒料。起锅烧油，一点点小油，油温3、4成热，咱们把切好的葱姜下到锅中，简单煸炒一下，来点郫县豆瓣酱，一点点生抽，来上1小块火锅底料，然后来点水。接下来咱们把准备好的蔬菜下到锅中。然后粉条，咱们的小蔬菜搞差不多给它捞出。冰箱里边还有点百叶，咱们给它烫上15秒钟。然后把姜好的肉片，咱们给它下到锅中，给它咕嘟2、3分钟以后捞出。葱末、蒜末、辣椒面铺好泼上热油。小香菜点缀一下。Hello， 大家好，我天不容易终于搞定了。来上1块子，哇！先来个小肉片吧。油淋过这个肉片已经蛮嫩滑的。今天家里边没有鸡蛋了。没想到没加鸡蛋，其实质感也差不多。我天！今天这辣椒好像搁少了，但是味道方面丝毫不影响。来点咱们王牌土豆粉。
完美。小小的一筷子，包罗万象，配料太丰富了。来小片儿。哇，超级辣爽！最近这两天就想吃点辣的。这太给力了！来点粉条上，又来了一碗满满当当的小盖饭，我靠！这个小白菜是精华，小豆片吸收了汤汁，非常完美。还剩一点点米饭，早吃姜赛参汤，晚吃姜赛砒霜。这个姜就留着以后吃。今天下大雨啊，停工一天。老丈人又送来10斤牛排，咱们简单做一个辣炒牛排。我这腰伤也好多了，先给牛排洗个热水澡。然后稍微来点料酒。
准备点姜啊，咱把姜切成小片儿。大葱来上1颗，盐，再点干辣椒、八角、干姜、小茴香。水微微开后啊，咱们把这个浮沫给它打一下。浮沫挤的差不多啊，咱把牛肉给捞出，然后把牛肉啊给改一下刀。咱们把切好的牛肉倒到高压锅中，然后给里边来点煮肉的原汤。准备好的调料和葱姜跳到水中，稍稍来点盐、小蚝油，盖小火啊，咱们给它炖上1个小时。接下来咱们切点辣椒，这不知道什么辣椒啊，农村自己家种的辣椒啊，长得比较丑。小洋葱，给它切成小片儿。这美人椒啊，切碎，切成斜刀片儿。咱们的小牛肉已经炖得相当烂乎了，牛肉已经炖烂乎了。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油，咱们准备葱姜爆香，然后来点郫县豆瓣酱、一奶奶辣椒酱，再来一点点辣椒面，小生抽，把准备好的牛肉下到锅中，然后把切好的这个小配菜下到锅中，Hello， 大家好，我这不容易啊，终于搞定了。哎，我先来点啊，今天这饭做的，我先来点，待会儿剩下的，剩下给三大爷他们端过去。哇！哇！说实话，今天的牛肉还是炖的不是特别到位。可能再有半个小时啊。这个软硬程度就刚刚好啊。今天就简简单单一个菜，就家里边连烂腌菜都没有。这两天我不是腰不太舒服吗？过两天我痊愈了以后啊，好好的再弄一弄，必须给它好好的整起来。
其实这种小块儿吃着还是相当得劲儿。不是特别烂滑。小块儿烂糊的比较快啊。但这次小块儿还行，不是特别烂滑，再压半个小时啊，就完美了。